是要讲一下什么假新闻之类的这个问题。那我的那个投影片的话，其实我投影片也比较特别一点啦，就是我会播影片做一个所谓的意识流啦。那主要就是我讲述一些内容吼。那我的题目有点漏漏灯啦，叫做有一个步骤，制造一些假讯息，然后会制造一些舆论，变成一种新闻报道吼。这就主要是会这样子的一种步骤，它主要的目的是破坏新闻民主制度的一种资讯战，这就是我今天要讲的题目。我是早上有提案说，那个要做所谓的一个录影设备，好的一个专案，希望能够录十几台的新闻，在选举之前录个十几台新闻，做一些所谓的资料的分析。那开始之前，其实我要讲一下说，其实这次的提案。早上我这次的提案，可能也是我最后一次在 G0V 提跟新闻有关的案子了。然后，主要也是做这种东西，就是一开始自己挖坑了，这也不是我第一次做的。然后自己挖坑，然后自己一开始自己当坑主的话，有些金钱的成本或力气的成本都要自己承担了。然后事实上，如果很多人，就是说对这个没有什么兴趣，对别人没什么帮助的话，那其实对我也没什么帮助。所以这次的专案，就是录影的设备专案，如果不成功的话，其实上我也明年以后我大概也不会再做跟新闻有关的事情。那我是哪根葱？就是其实我就是参加这个 G0V 之前六年多前哦，就参加第一个专案，就是新闻小帮手，一直到现在。那我就是那个，其实我研究这个所谓的人类跟人类资讯的问题，这个是已经很久的时间，大概已经十年以上的。但是参加 G0V 之前的前一年，大概也就是这样子七年的时间，我都在研究这个新闻，不小心研究的啦。哦，那起心动念是那个有一个日本留学生杀人事件，那个时候产生了一个问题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说，其实我们都已经很熟了，就是去年的这个外交官这些事情吼。那这些就是这个大陆的一些文章，然后他这个步骤就是刚刚我就讲的步骤，就是说有一些文章，然后变成我们台湾的新闻报道的内容，然后就会变成一些舆论，这个步骤就造成我们一些国内的动荡。讯息来源是大陆，然后我们国内的新闻的媒体的品质也比较差一点，就是也不查证或者怎么样哦。后来是所以很简单的打电话到关西机场去查证的问题，就是那个最后就是由那个台湾事实查核中心那边过了好几天之后，他们就打电话去联络嘛。事实上，台湾所有的大型的媒体机构，所有的记者都可以做这些事情，但是没有一家做到，真的，我是说真的。所以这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些问题。然后我今天主题会用一个背景，我今天强调是说，我要讲这个主题是要介绍一些我的起心动念，以及做这个主题所后面代表的一些知识背景。OK， 我讲的比较慢一点。我这边是要讲说，像那个。这是有一个纪录片啊，叫做那个剑桥的分析事件。我这边如果你们有用 Netflix 的话，就可以去看这个纪录片哈。然后这纪录片大概有一部分的观点都会狭隘了一点，但是其实还是不错的哈，还有很多枝枝节节的。这件事情是我简单介绍一下。第一，剑桥分析，这是一家公司。他的母公司事实上是一个做军事情报的一个公司，哦，然后这个资料就是透过脸书以及那些透过一些假讯息，他们操弄了川普当选的这件事情，然后呢也操弄了这个脱公投的这件事情。
这个我举一个例子，就是这是那个英国的台山跟我讲的这段话。因为有一个，其实这个网因为我谈的内容比较多，就是在这边了，就是比较多的内容都在这边。这边有一句话，他最后结论，这边可能看不太到，我又练的，反正就是52%的选择脱欧，跟另外48%的选择留欧，要跟这些人，这些52%的笨蛋一起接受这些惨痛的代价，惨之一个。这是在英国我认识的一个台商跟我讲的话哈，他们工厂在亚洲。好。然后我刚刚已经提到这个脱欧公投以及剑桥分析这件事情哈，那其实这个剑桥分这里面有讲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做了一个运动哦，叫年轻人不要去投票这件事情产生，因为有两大族群是非裔的族群跟那个印度人的族群，他们造成的结果很简单，就是非洲裔的年轻人真的不会去投票，印度裔的年轻人虽然会参加这个活动。但是呢，还是会被家长拿去投票，所以事实上最后增加了很多席次，都是印度人的那个政党增加了席次。这就是刚刚讲的这些，不要去叫年轻人不要去投票的一些所谓的运动，吼，符合年轻人的口味这些事情，那事实上是操弄选举的一件事情。好，我看一下啊，他结果选举日。增加了6个席次，然后呢？抱歉，这个比较不熟，这用起来不太熟。OK， 18岁到36岁的投票率差了40%。哦，就是我只想告诉你们这些事情，这用这个背景知识。好，最后一点点时间，这个就播影片，你们看就好了。我们台湾也同样有这个问题，因为今天那个我本来想说一件事，好，就是那个你们今如果你们现在还有办法去捞脸书的资料的话，你们参考一下马英九总统，他后来改名字叫马英九，脸书粉专在卸任前卸任后他的谩骂的情况，人家骂他的情况跟一个模式叫做那个歌功颂德，然后100-200人这边按赞，大量出现，哦，你们去用程式的技术去看一下这个脉络，好，大概就这样子。好，因为徐小欣不在了，所以我本来就要故意在他面前讲的。OK， 好，我们谢谢 Michael Lee， 那我们欢迎下一组的。